非常的 nice。现在是礼拜五的下午，然后提前祝你们周末快乐呀。晚上打算做牛尾嘛，所以就想要说早点开始准备。我刚刚就在看小高姐的各种炖牛肉食谱，然后就打算 mix and match 一下，做一个韩式大酱风的炖牛尾。先来把这个牛肉给洗一下。给这个牛尾薄薄的和一层面粉。和完了，一座牛尾小山坡。好，煮着吧。现在把这个酱放到这个里边，是炖了快一个半小时。哇，本来以为会翻车的，好像没有翻。加点这个 soup base 超好用，超方便。当感觉到它已经非常松软了。这个牛尾，已经很软烂了，真的很好吃，而且很简单哎。而且这回 Costco 买的这个牛尾，它不肥，就一点点的肥肉，很棒很棒。吃到牛肉里面的那个筋的那个部分了，很好吃。哎呀，我知道差什么了，差点年糕，肯定很好吃。柔软的土豆，超糯。这个超大一个。小高姐真的 YYDS。勺的雪糯米，希腊酸奶，刚刚又煎了一点 Trader Joe's 的 High Protein Pancake， 非常的好喝。我现在下来健身了，然后昨天礼拜五没咋训练，然后明天礼拜天也不练，也就是说这个礼拜练了五天，就这个礼拜我觉得就有种非常疲劳的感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要趁这个周末好好的调整一下。
这个马来它处理的就已经蛮干净了，脖子还有头都已经没有了。抹上盐之后呢，就让它安静的待一个小时。可以拿一块姜片把这个油给刷开来。泡菜饼里面就是这样子两袋东西，加200毫升的水，袋装的泡菜，看上去好辣，再加一点泡菜进去，然后把刚剩的这个 broccoli 也给加进去。哦，看一下这个鸡，哦，哇哦！把它翻过来吧。哦哦，翻过来好多肉哦。不可以。好，谢谢。哦，太棒了。鸡腿子。非常嫩。是糯米就是这样的，还是它是有点夹生？可能有点夹生。好吃，好吃。嗯，还不错，是好吃的。嗯。一大块一大块。那我觉得这只鸡比上次 Whole Foods 的稍微好一点。嗯。那鸡胸都很好吃，那个香菇超棒。哦，是吧？嗯。然后呢，再用这个面包糠给裹一下。再给它倒一点点鸡汤。中火焖一下，天哦，甩了好多水出来。天哦，哇哦！是不是看不出来是三文鱼？耶，向往的中国终于又有新的一季了。天，超脆。嗯，蘸一下这番茄酱特别搭。嗯。哇，何勇长得好年轻啊。土豆好吃吗？嗯嗯，可爱的土豆。这鸟肉好嫩，这个咸肉。
对焦一下，哇，我现在就在翻看小红书，打算找一个 hiking 的地方。 Baby， 你来挑一个 hiking 的地方。山顶大片空地和桌椅供野餐，一个是山顶风景不要太美，俯瞰湖面完全像一块碧玉。俯瞰湖面，好呀，那就去那个俯瞰湖面吧。好绿啊，好漂亮。那边是山脚下的湖。哦，这太漂亮了，但是我有点怕。好，坐下来了。现在是12:30，我们刚刚到家，然后准备做顿好吃的，复刻一下 Bowling Crab， 耶！炸一些红薯条，买了这种波浪形的。灰，好、哦。你快过来，你快过来！给他来点番茄酱，再给他加一些盐，很好吃。你挤一个，我挤一个。非常的 nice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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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酸了太酸了。你是不是很想吃了？对啊。好，开吃开吃。先来一个大螃蟹。哇，张已经带了5斤牛肉了。嗯，那里面肉好多。我的料实在是太多了，都裹不到那个酱，没敢下狠手放那个黄油，所以的话黄油只在下面一点点。超大一块肉肉。